S18 气压避震打气教学，新车未打气状态。将车子从顶部下压，下压后避震打气口会呈现突出的状态。新车未打气，下压避震器突出，避震停止快，请勿遗失。放置位置，摆放位置特写，上腔式，下腔式。打气筒与气嘴对接，顺时针锁紧，锁紧后扳下通气阀，打开与未打开通气阀。体重与避震气压对照表，上腔式先打气，其实电长65公斤，上腔式110，下腔式50。上腔式打气后，避震器下压压到停止快。避震器打气小技巧，多打十塞，放开时瞬间漏气，刚好是你需要的气压。上下腔式打完气压，别忘了盖上气嘴。我是回弹控制转盘，看到了吗？我在这里哦。回弹快速度请逆时针转，回弹速度慢请顺时针转。骑士店长的设定参数呢？骑士店长习惯之中的回弹速度了，先顺时针转到底，再逆转15格即可哦。如果你的体重比我重，或爱玩越野下楼梯，请逆时针调整，让回弹速度加快。学会了吗？别忘了检查这里哦。开启避震器气压通道，关闭避震器气压通道，这样就没有避震功能咯。别忘了拿下避震停止块。我是骑士店长，别忘了点赞关注哦。